大家好，我是影音视团的童工世纪，欢迎大家来到由影音视团基任家庭服务中心和香港福音盛会合办的2020年福音盛会晚会。今天我们打开头炮的分享讯息就会是香港福音盛会的总干事陈一环牧师，而我们今天也很高兴邀请到孙伟雄夫妇和我们一起分享一下他生命的见证。我对他们的故事很有兴趣，因为今天是讲什么？变心变身嘛，是变心是一件什么概念呢？我首先有想，跟住我就睇份稿，佢寫住話咧，佢哋以前係家務零日，動手動菜多喎。唔知啊，太太係咪仲係 OK 嘅咧？喺邊度可唔可以舉舉手睇下？我仲喺度嘅喎，不如我哋即刻上嚟聽下佢哋講佢嘅故事好嘛？有請。好高興今晚可以喺呢度同你哋分享。我叫孫太，我死都要呢個名噶啦。喺我19歲嘅時候咧。我就嫁咗俾个18歲，唔似啊嗬！喺我结婚嘅时候咧，我自己有一个谂法，啲电影系咁讲嘅，朝早锡你一啖，一齐煮早餐，跟住食饭，食早餐，跟住一齐翻工，放工去买餸，一齐煮饭，一齐洗碗。不过我一日都未试过。我哋结咗婚嘅时候咧，我先生喺菜篮做嘢。菜欄是一個很特別的地方，他朝頭早4點幾就上班了，咁晏晝2點幾他就放工。咁佢放咗工的時候咧，佢就有很多時間同啲朋友去飲下下午茶啊，跳下舞啊，去下酒吧啊，去下舞廳。咁慢慢慢慢咧，佢就同啲舞女同居，就冇翻嚟屋企嘅，亦都冇俾家用我哋。因為我當時有兩個仔女，咁我覺得。就算我不吃，我的仔女都要吃的嘛，所以呢我降低少少要求，总之出粮那5日我见到他就得了，但是呢见到个人但是都没有钱的，我呢会为了钱呢会跟他闹交打交，我们不是耍花枪的，我们是会最毒的说话讲那些、打到遍体鳞伤，他会去厨房拿菜刀斩我们，跟着会、有人报警，跟着差人来，跟着要看医生、要看铁打，要2個月才好得回，那个当然是我啦。在这样的情形底下，我就觉得、算了，离婚啦。那我们是正式离了婚的，我们是在律师楼办完手续。不过过了没多久他又找我了，那他就说因为很久没见我们，那很挂着我们，那我们又在一起，那我自己就想了都好啊，起码那些仔女不是单亲家庭，那还有或者好彩那个月我会有钱呢，但是我所有的计划我所想的事一日都没发生过。但是当时呢我两个仔女是在一个教会学校读书，咁佢有個老師咧，佢好關心啲小朋友，佢就留意到我個仔咧係讀書好叻嘅，即係神俾我個仔讀書好叻，但係佢唔笑嘅，佢成日考第二、第三、第二、第三，但係佢唔笑嘅。不過咧，佢作文咧，我個家庭咧，佢做得好好嘅，佢有個爸爸好好，媽媽好好，好開心，佢哋會帶佢去公園玩，即係好靚。但係呢個老師就覺得好奇怪。咁佢嚟探我哋，咁当年咧喺1988年，我有4個細佬，咁我第3個細佬咧，因为新婚第一年，太太变心，佢由一座大厦嘅23樓跳落去死咗，而我先生咧当时就系、同个母女同居，因为两件事一起发生，咁我其实已经癫晒噶啦。但是我就那阵时开始想，人死了会去哪呢？哪个决定我这一生怎么过呢？为什么有些人那么衰，但是他很有钱，过得很好？我自问我们家里对人很好，我没有害人，为什么我要这么惨呢？那这位老师就请我们去他家里玩，他住锦绣花园的，我是住公屋的。我好想去睇下啲有錢人，我講緊30年前啊，去睇下有錢人嘅屋企係點噶啦咁。佢請我哋飲茶，
去到九点钟，佢同我讲：孙太啊，我哋咧基督徒咧，主日要翻去敬拜神嘅，你介唔介意嚟我哋教会参观啊？我咧系一个有教养嘅人，嗰餐茶佢请嘅，我食咗好多点心，所以我去。我去到教会咧，就好似而家大家咁样坐，好多人，佢哋埋嚟同我握手，欢迎我。我心谂，我都唔识你，你做咩对我咁好啊？呢个系我嘅谂法。当时个讲员讲乜，我其实听唔明嘅，但佢有一句说话咧，我到今日都仲记得。佢话呢个世界只有一个神，独一嘅真神，佢俾生命我哋。他赐给我们有永生，他在这里等着我们，但是我们不认识他，我们去找我们喜欢的东西拜，拜山拜石拜水拜树。我当时觉得他好像跟我说，因为我在一个礼拜之前跟人借了1600元在上水古洞开坛作法，那个茅山师傅跟我说，每晚12点对着东方烧一道符俾佢饮咗就得噶啦，梗系唔得啦。但系由嗰日开始咧，我就同人讲我信耶稣啊，我就话俾人知我翻教会。但系咧，我系礼拜一至礼拜五喺屋企咧，我做翻我自己嘅。我哋中意几时嗌交都得，几时打交都得，食食下饭可以反台。但系离远见到弟兄姊妹咧，我哋好合作嘅，一齐笑，拜拜之后再闹过。星期六我翻团契，星期日我翻崇拜。我哋知道教会唔闹得交噶，所以我哋去到教会门口就唔闹交噶啦。入去敬拜神，出嚟再闹过。我哋记得头先闹到边嘅，你哋觉得好好笑，但我觉得好辛苦。我好假，我教我啲仔女要诚实，但系我不断喺佢哋面前去讲大话，去呃人。做一个很假的两面人。有一天我就祈祷跟神说，我说主耶稣，为什么我的弟兄姊妹都有艰难都有困难，但是他们面上有一种平安和喜乐我没有，我想要，我真的听你话。有一晚呢，就他喝醉酒回来，我平时就会拿张凳坐在那里跟他吵架，但我那晚听到一个声音跟我说，不要跟他吵架了，给他睡吧。于是我就去冲了一杯溶的保利茶，还拿了一条热毛巾给他。但是呢，他当时接着条毛巾就揸住，然后望着我。后来呢，他见证的时候说，他就是说，以他认识这个女人没那么低威的，条毛巾一定有强水。杯茶呢，没有毒药都有泻药。原来我们每一个人都是看人，是用我直接第一个看法去判断这个人是怎样，但是神没有这样不理我们，你看他多乖你就知道了。我和我太太一起去到信耶稣，在我未信耶稣之前呢，太太有说过在塞兰岛工作，里面真的是一个很品流复杂的地方，我学了很多坏的东西，嫖赌饮吹，就是感恩，就是未曾去吃白饭。在那段时间呢，我觉得呢，人需要享乐，我们需要搵钱享乐，但原来呢，我们所谓的享乐是影响到我身边很多的人，我的家里呢，仔女啦，以至到呢，他们呢跟我那个关系呢很疏离，亦都在塞拉里面呢，我亦都是赌钱赌到呢就真係發曬狂，所以我依家成日都勸人哋咧唔好賭錢，賭錢真係一個好大嘅禍害，虧空公款。我老細唔知道，但係後屘我信咗耶穌之後咧，我自己覺得我裏邊個心好翳住啊！我要將我以前犯嘅錯誤咧，我要攞翻出嚟，所以我同我老細講，我就算即係我事頭要點樣懲罰我，要我去坐監亦都好，我都係需要佢哋講出嚟。但好感恩，主耶穌保守我，我講咗之後咧。我老闆最多是罵我幾句，跟住就話你慢慢還翻俾我啦，咁樣好感恩。咁但係咧，我自己覺得
我信耶稣之后，我在塞兰度工作咧，对我的信仰很大的冲突。咁我就谂下啦，我不如我离开，唔喺塞兰度做啦，因为对我自己即系唔会好成长得到。开始咧就以为咧稳定一份工作，我先至离开啦咁样。原来人的谂法同神的谂法系唔一样。我哋好多时好多嘅筹算要铺好晒啲路，我哋先去行。神就是因为咁样唔俾我离开塞兰度。